坏事多，鬼话医生说。大家好，我是陀中康。这个医院啊，是这个我们人类来讲呢，来到这个世上第一个接触的地方，也可能是你在离开这个世上的时候最后的一个所在。在日本啊，有一份那个研究报告指出，医护人员有50%的人以上哦，在医院看过一些不可解释的事情，而且以护士居多，护士真惨。好的，好了，我们现场有很多的专家，首先介绍这个左边这四位。首先第一位是整形外科的吴展立医师，大家好。基因营养师于朱清医师，大家好。加医科陈伯承医师，大家好。心血管外科苏尚豪医师，大家好。苏医师不得了，苏医师啊，不但那个医病人，他还写书。苏医师，你那书可不可以借我们看一下？谢谢。哎呦，《水质收集人》《胖病毒人皮书》，震撼奇想医疗现场的46个，这个是写什么？写一些医疗上一些稀奇古怪的事，里面也有我们今天我谈到的一些故事。如果想知道就去买这本书，太棒了，今天一来就得到礼物，太嘿。虽然是熬来的，接下来当然了，怎么能忘了我们的俊尧哥瑞德哥啊。今天有很多的故事要告诉大家，首先欢迎这一位呢，明明很怕但是每一次都会发通告来的通灵小护士。哦，你通灵了哈。哎呀，哇，好感动，你敢立那个完了，哇塞！怎么越来越小声？不敢听。在爱与勇气以及希望的名义之下，通灵小护士赋予你有病治病、没病长生的祝福哦。不伦恋的小三惨遭厉鬼索命，竟然惨死在病床上。夜班护士巡房居然看到牛头马面，难道是病人在 cosplay？器官移植的手术全部都失败，难道是捐赠者想要要回去吗？医院乱睡床，小心他就在你身边。护士新婚竟然住进猛鬼诊所，天哪，这么多可怕的医院鬼护士，我已经抓雷蛋了，你也抓雷蛋吗？没关系，康哥保护我们哦。哎，好，今天你的位置是住在这里。我才不要，一个在后面交给你。没关系，我渡给你了。No， 你还拎？医生，借你拿一下，来当道具，谢谢。臭小孩。好，那这个我们有时候在这个医院啊，听过很多的传说。当然呢，这个传说非常有名，就是有的时候会看到鬼差要来带人走。那这个是夜班的护士巡房的时候，他看见鬼差来了。这个王阿哥是这样的故事。对，事实上呢，这一个大型在台北的这个大型教学医院呢，它非常的有名。对面四位这个医师，对不对？他们都不约而同的穿的一袭的衣袍。嗯，为什么要穿白色的衣袍？因为其实有辟邪的效果。是哦。对，医生的白袍跟护士的护士帽，其实跟我们的国徽一样，有辟邪的效果。因为这是鬼魂跟阴差分辨医生跟护士的一个方法。是，如果你穿着白袍，他就知道你是医生。医生白袍，他不会闹。所以，比如说我刚刚说的这个大型的教学医院，就曾经也发生过很多事情。是什么事呢？晚上那种自动门啊，自动的玻璃门啊，自己会打开。然后通常新进的这个护理人，大家都会抬头看一下，然后再继续做这些事。没多久又打开，可没人啊。如果10分钟之内打开5遍，你会怎样？我会走。可人家资深的护理人员、副市长，他就不会这样。他一抬头来，要出去就出去，要进来就进来，不要玩门，你知道吗？讲完以后，哎，他就不玩了，因为他会怕你，因为你有戴一个护士帽，他知道你是护士，权威的表现。对，然后你又气很足，对不对啊？鬼魂其实是最怕气很足，气很足的话，他反而会怕你，啊，他就不玩了，他去玩别的部门了，你知道吗？啊，所以呢，为什么我会特别讲这个大型教学医院呢？因为我的父母都在这个大型医院呢，长期住院。是，我父亲在第三次住进这个大型那个医院的这个加护病房的时候，那时候已经病危了，那时候大概低血压已经低到剩下大概30-40，非常低了。在加护病房里面住了很长一段时间，然后呢，因为每天只有2个时间可以进去看他，
然后所以呢，后来啊，总算这个等于说把他从加护病房接到一般病床的时候，他跟我们讲过一个他自己在加护病房里面的一个故事。是，有一次他在昏迷的过程当中，在加护病房里面呢，有人摇他的手，有人摇他的手，他说那个感觉是非常强烈的那种摇手，就比一般护士不会这样子哈，很粗鲁啊。他越摇他手，摇手啊，那很痛啊。张开眼睛一看，哎呦，传说中的牛头跟马面啊，他真的看到一个牛头，真的看到一个马面在他旁边，然后那牛头摇着我父亲的手，然后呢摇手他就很害怕，不过年纪大了，八十几岁，大概心里有数了。然后呢牛头就摇我父亲的手，哎，时间到了，跟我走。因为当时我父亲去这个因为我们是嘉义人啊，民雄有一个那个陈梅阿森叫做柳相士，算命我父亲一定会活过84岁，你知道吗？我父亲就跟他挥，跟牛头挥说，不可能，你们已经弄错了，不可能的代志，哎，我今晚还没搞对吧？哈，那圣明公我还没命不该绝啊，你弄错了，你知道吗？一直跟他挥，他不去就对了。然后很奇怪的是，旁边的护士跟医生都好像没有看到一样。我父亲可以看到医生跟护士，可是医生跟护士看不到他们在做什么。然后那个牛头就说不会记错，一定是你。然后结果呢，我父亲一直跟他不，他拒绝，然后跟他推。然后那个牛头说好了，你既然说不是你，那个马面他就马面。马面，你查一下是不是他？他们现在蛮进步，有点类似我们的 iPad 的那个东西啊，你知道吗？生死簿，因为业务繁忙，细狼寻追啊。人家台湾老年化嘛，死的人太多啊，我们一年死几十万人的。你知道马面怎么跟牛头说吗？哎呦，真的弄错了，啊，真的弄错，不是他，是隔壁的。哦，然后就到隔壁去，然后又昏迷了。这样，当他醒来的时候是隔天，隔壁床的人走了。真的走了。他说他在这个大型教学院的急诊室，就看到就住了这个大概快一个月里面呢，就看到牛头马面来了3次，每次来除了我父亲那次是弄错之外，每次只要到哪里，那一床就带走。他们一把他带走，他就整个那个呼吸心跳就停了。这如何解释呢？没有办法解释啊。那后来我父亲出院了以后，然后我们跟这个等于说有时候会跟朋友聚餐啊干什么，也是这个大型教学医院的这个等于说同样的这个加护病房，有个朋友突然间脸色很铁青说，他父亲生前啊也住进过这个加护病房，然后他也跟他们说他也遇到了，可是他遇到的不是牛头马面，是黑白无常。他说也是进来也是要带走他父亲，然后他的父亲跟我父亲一样，跟他撸在那边撸，说你们已经弄错了，一查还真的弄错了。所以各位下次如果来的话，你要跟他查想一下，你是不是弄错了？你不要随便就跟着乖乖跟着他走，因为他说他也跟他说你是不是弄错了，结果一问旁边的黑白五常，你们讨论的结果查了半天，还真的弄错了。弄错了以后又找旁边的，才是他们要带走的，最后旁边的死了，被他们带走了。所以从这两个故事里面可以看得出来说，以后我们都要问，对，没有错，一定要问，先努力，你们到底有没有搞错对象？他们到底有多常搞错？而且不知道，而且要客气一点，对，没有错，麻烦你再看一次，我们 double check 这样。所以事实上，我跟各位说，就是说，其实有些有阴阳眼的这个护士，他其实是看得到他们来带人的，不好意思，所以他们看了以后呢，其实就算看得到，他会装作没看见，就悄悄的让他们带走。接下来，苏医师要带来这个故事就非常恐怖，就是病患，当然我们很多病患有的时候因为器官已经失效，然后就要去移植嘛。但是这个病患一直都失败，居然是有人要拿回去啊！所以这怎么回事啊？发生在这个大型的医学中心，在北部。然后你知道我们因为器官这个移植都有，每个医院都有这种所谓器官协调师，就会去彼此探听，因为有些病人要赶快移植，有些后续会有一些事嘛。结果这个病人是一个捐赠者，是一个国小的女生。然后他父母亲觉得他要死掉，就觉得要遗爱人间，把他身上所有可以捐的都捐出去。一段时间，大家发现彼此在打电话说：“哎，我们这个失败了。”然后接下来肝失败了，肾失败了，眼角膜失败了，到最后剩一个没有失败，什么？心脏。哎，结果大家都在注意这个人的时候，那一天呐，大家通电话那一天，他说：“哎，那个病人晚上啊就不睡觉，
我们叫加护病房症候群，开始乱跳啊，拔管子啊，就不听使唤。这个护理人员就问他说：“哎，你为什么这样子啊？到底怎么回事啊？”后来全部人把他五花大绑绑在床上，就那个接受换心移植那个病人说：“我看到那边有个小女生，那边伸着手跟我说，把心脏还给我。”哇！结果就他也死了，隔天。所以所有的捐赠者都死掉了。所以以后，比如说这种捐赠的这种案例，是不是要先跟往生者讲清楚？对，要先沟通。是不是他同意？不过刚刚这个苏医师讲到这一点，倒是蛮有趣的，就是说以美国为主的做过一个科学，就科学就是，反正我们就把所有的案例拿出来做一个那个捐赠器那个器官里面的心脏哦，如果你移植到另外一个人身上，有时候会把前面一个捐赠的脑里面想的事情全部移植过去，不知道为什么，对对对，心脏会这样蹦蹦蹦，这是真的。曾经一个最有名的是，她是一个女孩子，她移植了一个男性的一个心脏，然后移植了以后，她开始所有的动作，因为在有些地方、有些国家是不可以让你知道捐赠者是谁，是避免有无谓的困扰，是，所以她根本不知道捐赠的人到底是喜迎喜病都不知道。她开始喜欢吃薯条。开始喜欢吃麦当劳，然后开始喜欢去从事很冒险的工作，然后把头发剪短干什么？甚至于他后来竟然叫出一个很奇怪的一个名字，他们家人都觉得我女儿怎么了？怎么受症了以后，心脏受症以后变成这样？最后他甚至于常常影像里面出现一个地方，一个海边。他后来找到那个地方，是捐赠者引刀爸爸妈妈住那个地方。他还叫得出名字，他们后来到了要叫出他们名字。不过还好，这个事情是一个好事啦，因为到后来他们就变成好朋友。是，说我儿子的心脏现在仿佛还在你的身里面，好像我儿子没死一样。不过所有的器官里面最特殊的就是心脏，对，心脏会发生这个现象。没错，接下来这个故事就是细胞记忆，这是境外版细胞记忆。在美国有一个案例写在书上，我的新书也有写。是，那就有一对夫妻啊，他们在那个高速公路开车。然后就吵架，吵很凶，然后吵到最后呢，不讲话了。那时候大雨滂沱，然后就那个雨刷声音刷刷，刷了一阵子以后，嘣一声，两个人就发生一个车祸，很厉害的车祸。太太是全身多处骨折，然后先生一撞就是脑出血，没得救，脑死了。结果那个社工人员也是抱着大爱的心，就跑去他的病床跟他太太讲说，哎。那个你要不要捐心脏？他老婆那时候糊里糊涂就签了，签了以后，等他康复了以后，他发现不对，我没有跟我先生道别，所以他就一直凹那个社工，一定要把这个受赠者要找出来。那后来因为一直吵得太凶了，后来那个社工就说：“那我帮你问问看好了，如果对方愿意，那就安排个会面，那这件事就当作没发生哦。”是。结果对方竟然答应了，就在约的那一天啊，比如说约两点好了，已经到两点半了，那个受赠者还没出现，是，然后社工说，哎，人家糊弄你的，我们回家了。结果他老婆说，我先生快到了。还活着的妻子怎么会如此坚信过世的丈夫就要出现了呢？受赠者还没出现，是，然后社工说，哎，人家糊弄你的，我们回家了。结果他老婆说，我先生快到了，他有感应，我先生快到了。结果讲完这句话，门就推进来了，来了一个高中的小男生，然后小男生还不错，结果他们两个就开始聊嘛，聊，然后那个太太就说，我不可以摸你的胸口一下。然后他的高中生说好，他就说，宝贝，对不起，我没有跟你说再见，好。就那高中生讲完之后，他很高兴，他说了一个心理的感受，他说，我这半年接受这个心脏，我觉得我的心脏好像要掉到地上了，可是呢，医生都跟我讲说，我胡思乱想，因为我的身体各种数据的检查全部都正常，可你刚这么一摸，不见了。好了，我忽然觉得呼吸都要空气了，没有挂碍，
没有挂碍了，就是一颗大石头拿掉。对，那最精彩的是后面，后面两个人就很高兴嘛，就道别了。道别了以后要临走前，那个高中生就回过头来对那个太太讲说：“阿姨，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为什么我常常听到雨刷的声音？”就是那个最后那一刹那，最后的记忆。在陈医师，陈医师遇到这个事情啊，就是时有所闻，就是空病床那个求助力一直响，这个是怎么回事啊？是哈，我其实以前在一个教学医院，在中部。那这个教学医院呢，它在值班的时候比较特别一个规定，我们大概一值就是值72小时。可是那一次我在值的那个科别比较特别，那个科别被分成两栋大楼。但那时候已经建了一个新的大楼，那个新的大楼虽然是新的，可是它的死亡率是最高的啊，因为里面装的不是里面住的人，基本上都是安宁病人。或者是重症病患，我们在礼拜五要去跨过这整个周末的时候，我们就要做一个交班的一个动作，然后跟那个交班的医师就会跟我们讲说，哪几个病人可能在这个周末是最危险的，那每个人如果在遇到危险的时候，我们应该要怎么去做？有些人是不要急救，有些人是要急救。这个爷爷呢，他一直想要放弃急救，想要去住安宁病房。可是家属是不愿意的。我想说，如果他这个爷爷的病情这么的病危，如果不决定完之后，可能这个周末也会很难去处理。所以呢，我礼拜五晚上那时候就去找了这位爷爷，那刚好他一个家属在旁边，我就跟他讲说，可能大家对安宁病房的了解不是那么的清楚。那刚好我们家一科我知道说，礼拜六早上我们的安宁病房要办一个活动。那我觉得应该趁那个活动的时候，不管你要不要去住安宁病房，你们都可以去参加。所以呢，礼拜六他们就让他们去安宁参加活动。下午回来的时候，爷爷就很开心，因为家属去参加活动完之后就决定说，其实安宁病房不是他们想象的那样子，那么的恐怖。就他们到最后就决定说好，就让他去。所以很快的下午就帮他去办那个安宁要去做转过去。然后到了晚上的时候，我就回去，大概已经到大夜班了，小夜已经转大夜班了，开始要写病医师的记录。在写医师记录的时候呢，突然间就有紧急铃就响起来，护士过来到护理站的那个紧急对讲铃，就按着就说什么事，有没有什么需要帮忙的，然后就没有声音，然后护士再问一次什么事，还是一样没有声音，那护士说好吧，那我过去，然后就过去。然后呢，回来的时候你就看他满脸苍白，走回来，然后就跟我讲说，没有人啊，那个床位没有人，那床位没人啊。然后他就问我说，我刚刚去的那个床位是不是刚刚你记的那个床位？我说是那个床位，没有错，确定了，确定是那个床位。我就说，如果还有这样子的话，那我们等一下就把紧急铃拔掉。然后结果真的。过没多久又响，所以我就陪他护士一起去，然后我们就真的就把紧急铃拔掉了，又已经是早上了，所以夜班的护士要回去抽血的时候，铃又响了，同样一个床，夜班的在陪我一起在做抽血的动作，所以是白班的护士去接这个铃，那白班的护士接这个铃的时候呢，一样没有人回应，他就跑去那个床位，然后觉得怪怪的。可是他很傻眼的是，因为我们把铃拔掉了，而且我们把那个铃让你知道一定是拔掉，因为我们把它拔掉之后还放在地上，所以根本就不可能有接触到。好，然后所以那个白班护士才会觉得真的是有一点点傻眼的一个情况。他们交完班之后，我就继续写我的记录，写没多久那个铃又响了。他到底什么事情要跟你们讲呢？不然我们讲公务组来，把整组全部拆掉，连电源全部都把它拔掉，应该就不会有问题了吧？所以我们早上就说好，那就去找公务组把这个整组都拆掉。下午公务组来，真的就把它拆掉，而且他拆的是把整个拆下来之后，还把那些东西放在床上。然后到了小夜班的时候，我又再回去那边再去寻，又要再去写记录的时候，小夜班的时候我过去的时候。同一个床位又响了，整组拆掉也会响。
而且这一次想不是只有想一次，这一次想是什么？想完之后护士说好我过去，他走过去还没走回护理站又在想，所以他又走回去，然后又走回来的时候还没到护理站又想，所以这次是非常密集的，一直想一直想一直想，他一定有什么事。然后刚好那个护士就说，你有没有觉得好像每次你来到我们这一栋楼的这一个病房的时候他才 想是不是有人是要找你，不是真的要告诉我们什么，会不会是你本来住在那一床的爷爷要找你。可是我说那个爷爷还好吧，应该转到安宁病房应该没什么事吧。然后呢我就打电话去安宁病房，就说哎，礼拜六下午转过去的那一个爷爷现在怎么样了。他就说转过去的爷爷在礼拜天的凌晨就走了。然后呢他说那你礼拜一早上要不要来找这个爷爷，虽然他不是你的病人，可是你要不要来找他，因为他一直要找你，他有事情要告诉你。我礼拜一早上过去的时候家属就都在场，然后家属就跟我讲说他很感谢我，因为这就是爷爷的心愿，他一直不肯放手不肯走，是因为他怕在那个病房他如果走的话我们会进行急救。然后现在他来到这里，他以他如他的心愿，他放心他走了，他非常感谢。所以在礼拜六晚上，其实到那个时候他一直都是拿着紧急铃，以为就是可以呼叫得到我。然后他们是到了早上，礼拜一早上的时候才把紧急铃从他的手拿开。接下来讲这个，很多年轻女生跟男生都要听一下哦。这个妇产科，妇产科里面呢，阴灵发秀，找不到妈妈，不得安宁。有一个，然后呢，通常啊，尤其是那种八大的女子啊，就是风尘女子，她们怀孕那也不晓得是爸爸是谁，很多时候，那她们呢就会呢，把它拿掉，啊，那拿掉的时候呢，有些拿掉不止拿到拿一次、两次、三次，都已经变成习惯性的啊，而且去他们那时候啊，早年填的啊，都是填很多填假的资料，因为。很多的医生其实这种东西都是地下化的，但是因为医生愿意收这个钱，他愿意帮他拿，而事实上呢，他一定都希望这个东西是没有记录的，那我讲到这个人呢，啊，娇娇，我们就给他一个名字叫娇娇好了，因为是丰城的女子啊，那她呢，可以叫娜娜吗？好，改叫娜娜好 ，OK， 那娜娜呢，去拿的时候，她当然填的也是假资料，那个时候呢，他也不小心来了，他几个月没有来，他都忘记了。所以拿出来的时候，他们是用刮除术啊，什么什么弄。他说啊，那时候连那个手指头跟鼻子啊，都还看得见，已经成型了，已经成型了。所以那时候呢，硬拿其实那个风险是很大的，但是他还是拿了。拿了之后呢，然后当然哦，就走了。从那一次之后啊，那一家妇产科就特别的怪，为什么呢？医生在接生的这个过程啊。就开始很不顺利，有夭折的，有一个接着他后面的那一个，一接生出来，死了，再来呢，不是难产呢，就是什么呢？胎位不正的，反正都是让那个医生呢忙的，就说奇怪，自从那一次之后呢，就很多次的生产的这种接生啊，就都非常非常的不顺利。那他们这个妇产科里面有一个护士啊，是看得见的。是看得见，恭喜。所以刚刚怎么讲说护士啊，很多都是护士，把这个鬼故事说出来，其实不是鬼故事，都是真实，他们看到了什么东西，他说我们这个育婴室里面啊，一直有一个小孩，在那里，为什么呢？因为他不是只有生产不顺利，原本生下来的还在住在那边育婴室的呢，到了半夜啊，就是哭闹不停，尤其是中午午夜的时候交接班之后啊。就是夜班跟大夜班一交接的时候，那个时候呢，小孩子哭闹不停，而且很多的仪器啊，感觉上好像都被动过，比方说那什么保温箱啊的温度啦、啊、或什么的，就搞得他们奇怪，每次这样鸡飞狗跳，而且最奇怪的是什么？很多的婴儿身上都有淤青啊，就是有那种被捏的，他们就开始觉得，然后那个看得见的护士就说，就跟那个院长讲，他说我们这边多了一个。你是不是要做一点什么事情，法会啊，干嘛的？
他说好啊，那就找请法师来嘛，法师来帮他们一弄一看，他说真的确实有一个，但是呢他不走，嗯，他们办了一些超度法会干嘛，就是他不接受，不接受，因为他不晓得他是谁，嗯，那所以呢他们就开始去翻一些资料啊，找到那一个留下假资料的这个娜娜，对不对？娜娜可是问题是联络不到人的，他想说是不是法师说建议说是不是请那个妈妈生母来这边啊，跟小孩讲一下，就这样的事情呢，就过了两年。两年之后，娜娜又来了，可是他们不认不出来她是娜娜，是因为两年之后呢，娜娜她已经嫁给一个，哎，对她蛮好的恩客，然后呢就真的正式结婚，然后呢就从良了，嗯，怀了孕就要来生产，两年后她。第一天住到医院里面去待产的时候，晚上就做噩梦，他就梦见说有一个小孩子来到那梦中说，妈妈你为什么不带我走，他说有你为什么不要我，这样哇他吓醒了，怎么会有这个梦，这样那他就想是那个梦中的那个样子是一个婴儿的脸，但是他觉得有点模糊，他隔天起来说呢，他又不，因为什么这种事情他也不会跟他老公讲，也没有办法跟这些医护人员讲，他就放在心上。好了，那就不知道隔了几天就生产了嘛。生产的时候呢，那个小娃娃抱出来给他看的时候啊，他吓坏了。嗯，因为是一张大概两三岁的脸啊，出生的婴儿的脸啊，是像猴子那样。可是他看到的脸是像两三岁，他看到的时候他吓一跳，而且他觉得就像他梦中见的那一个小孩子。那一个护士记得非常清楚，他说他那个表情，他说感觉上他好像看到鬼。就后来呢，有他找了一个机会，那个护士呢看得见的这个护士，再去跟他聊，他说你怎么会，因为你看到小孩子的样子不太一样，就只有他们两个人的时候，他才告诉他。他我做了一个什么梦啊，然后呢我梦见那个小孩子来问我说，妈妈你为什么不要我，这个护士啊一听啊就把整个事情就兜起来，他说你是不是两年前来过我们这里，你那个小孩子还在我们这里，他一直没有离开，那我们那时候要办一个法会，就是要找你来看你能不能跟他沟通一下，然后给他上个香，跟他好好的把他请走，所以他们就找到那个法师来，法师跟他说你要准备十二样的东西，我就问他，我就问护士，哪十二样啊？他说他记不得全部啦，但是有玩具啦、零食啦、什么衣服啦、什么什么什么，一应俱全啊，纸钱什么什么，十二样的东西，莲花座什么的，不对，对对对，所以那时候就办了那个东西之后呢，他整个妇产科才开始没有，再也没有这种小孩子淤青啊这些鬼怪的事情，就一次呢。来解决，所以你看啊，这个年轻人呢、啊，不要认为这件事情好像没什么，是啊，其实是有伤害到小孩子。诊所，我们刚刚讲的都是医院，那诊所一般来讲，诊所嘛，去都觉得，哎，诊所啊，就反正都是在一个我们这个市区的大楼里面呐、啊。可是这个诊所开业之后呢，哎，发生了不可解释的事情，而且呢，它的线索在哪里？地上诡异的瓷砖。于是这是什么故事啊？这个是发生在我认识的一个学妹哈。还有学妹，对，因为她也是医生，她是护士，护士，但是她嫁给医生。哎呦，这个好命哦。那因为后来她公公好像身体比较不好，所以她跟她老公就讨论，决定要回家乡去开业开诊所。通常，哎，如果是当医生回家乡开，其实还蛮风光的。对，那他们就决定说，哎，搬回他们的老家这样子。那大家都很羡慕她，但是有一次我遇到她的时候，我就觉得。不对嘞，刚新婚不是这个样子嘞，因为他整个人变得比较憔悴，愁云惨雾。我就问他说到底发生什么事，他说一开始其实都还蛮顺利的，而且他们回去家乡一开始他们想说先不买，就先用租的，他们也很顺利，就是租到一栋，比较乡下通常都是三层楼高，嘿，透天，对，就是透天，他们就直接租一栋，而且又租到很便宜的价格，他就觉得哇，这一切真的是太美好了，所以他们就把它租下来。起初回乡下都很平静嘛，因为也是一个很淳朴的乡下，他就没想那么多。然后后来有一次，他觉得比较奇怪的是，他在睡的时候，他好像有点隐隐约约醒过来，然后他看到客厅的那个
有影子晃来晃去。然后因为他公公年纪比较大嘛，大概七八十岁，他想说是不是公公困没起。然后他隔天的时候，他就问他公公说：“哎，爸爸，你是不是起床上厕所了？”这样子，他说：“哦，有啊，我有起来上厕所啊，可是我是到后面的厕所去啊，我没有走到前面客厅啊。”然后他心里想说：“嗯，那是他看错了吗？”对。然后他后来他老公就说：“啊，你一定是没睡好啦，想太多啦，这样子就安慰他没事没事这样子。”然后后来又陆陆续续，其实他都一直有听到半夜隐约都会有叩叩叩，还是风吹门会有那种咔啦咔啦咔啦那种声音，因为房子晚上都很多动静，就对，很多声音，很多声音。但是有一次，他觉得印象最深刻的是，因为通常有人走靠近你，其实你会感觉到，你会感觉到有人靠近。然后她那一次就觉得很强烈，可是她想说，她跟她老公睡在同一个房间，怎么可能会有别人？她公公也不可能进他们的房间。然后她突然间很想把眼睛睁开，但是又睁不太开。那突然间她很用力睁开之后呢，她就发现她看到一个男生。但是那个男生穿的衣服很旧，很像是我们民国六七十年代的那种衣服，就是现代的人不太会再穿了，一看就知道不是，而且他还戴了一个帽子，太可怕了。而且他发现他全身不能动，然后经过一段时间之后，他身体就开始可以动了，之后他赶快就把他老公摇醒，他就说怎么办，我看到有一个男生在我们的房间里面。然后他老公还是觉得说一定是你做噩梦啊，不可能啊，这个乡下地方我们很单纯的，没有什么事情，你不要担心。因为他本来是城市女孩，她第一次到乡下可能不习惯定居，对，她老公就觉得说她应该是不习惯那个环境。然后后来她就忍不住就很想跟她公公讲说她昨天看到那个男生的事情。然后她公公一听完她形容那个男生的样子，她公公脸色一变，她公公还跟她形容说那个男生是不是还戴一顶帽子。然后她老公也吓傻了，她说为什么连她公公也形容跟她老婆一样。然后她公公就说因为我今天早上，因为她公公比较早起嘛，大概四五点就起床，她在刷牙的时候，她看到镜子后面就是那个男生的样子。所以她就觉得说天哪，她想说远离医院应该会比较少这种比较可怕的事情，没想到还是让她遇到了。然后后来她就找了师傅来看，师傅一走上楼梯，然后就看到那个地板，因为古时候的房子比较旧，那个地板是瓷砖，四方格的瓷砖，他就发现其中在那个客厅的大概中间的地方，有四块的瓷砖，是有点像圆形的样子，是有点翘，就正常四方形瓷砖应该是很平，然后他就发现那四块比较浮，凸起来，凸起来，对，然后那个师傅就说这没问题，这样子，他就说这里有一个，他们讲了一个名词叫做地缚灵，地缚灵，他说在那个地方，所以那个地方凸起来，对。然后后来他们就去问了邻居，因为邻居有住比较几十年的，他就问说，哎，这里附近有没有发生过什么事情啊？这栋透天厝到底发生过什么事件？陌生男子究竟是谁呢？然后后来他们就去问了邻居，因为邻居有住比较几十年的，他就问说，哎，这里附近有没有发生过什么事情啊？他们才问到说，原来几十年前那个房子的二楼有人在那边上吊过。哦，就是在那边往生了，但是因为好像一直没有离开。对，因为人家讲嘛，你自杀人会在那边一直轮回。对对对，因为他好像不知道他应该要去到哪里这样子。对，所以就是这件事情就是有那个蛮厉害的师傅去看到发现这个问题，然后把它解决完之后，后来就恢复正常，就没事。对，哎，这个啊，还有一个故事，这个其实在到处都也是有传说，对，就是猫的故事。对，各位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台湾因为健保制度的关系，所以大型教学医院的翻床率非常的快。嗯，为什么？因为一有空缺，赶快就送上来，急诊室都是人嘛。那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你睡的床几乎都有人在上面往生过，当然有，一定是的，因为大型教学医院都是这样嘛。对，那既然如此，
那这么多的床垫，难道怎么处理？哦，就不可能换，那你就是换那个床单嘛。那床垫不可能丢掉啊，那因为那床的那个大型家学院就完蛋了嘛。对啊，多少钱？那怎么处理？那一旦遇到有大量吐血的，就是弄得这样子啊，非常多血，那怎么处理？理论上你必须就把它清洁，然后甚至也还要经过曝晒，尤其经过太阳的曝晒，因为太阳的阳光曝晒了以后，会使整个的那个阴气就退散嘛。可能那是理论啊，因为翻床率太高了，所以事实上很多的总务组他是没有时间做这么多的事情，他至少要清洁一下吧。那有的这个等于说床垫呢，就因为吐血过多，结果懒得做刚刚讲的那么多的一个动作，结果呢，他就是稍微把它弄一下，他们会怎么做？把它翻面，床单铺上去就睡。翻面过的像这种的床垫，常常会在很短的时间之内一走再走又走，病患就走了，一个带一个，而且有趣的是都三个，不知道为什么。因为事不过三，就都三个，就都三个，这样的床垫的故事哦，几乎都三个就会走。那么为什么特别提到这个事情呢？因为在我母亲这个等于说她缺血性的中风啊，那么中风其实分两种，一种是踹等脑筋，就是脑溢血，瘪开，哦，血管爆开，那个踹等脑筋，我们看那个是缺，那个是等于说出血性中风。其实还有一种缺血性的中风啊。缺血性中风一怕没气力，血管硬啊，所以我母亲生前常觉得自己头晕啊，那我父亲都说他睡眠不足，因为太早起来了，就搞了半天。后来去身体健康检查才知道后面这里有一条血管是塞住的啊。然后后来他就有一天就缺血性的脑干中风，然后就送去，还好是轻微了，那但是就要住院去。那么这家也是台湾的台北的大型教学医院，但他比较不是在市中心，那所以。市中心的话为什么特别这样讲？因为跟一只猫有关系，猫跟狗的嗅觉其实超过我们人类，猫跟狗的嗅觉啊，所以不只只有狗，猫也是一样，他们会闻到，他们不仅会看到我们看不到东西垂高雷，他们还会闻到我们闻不出来的东西，人工点工你身上有生肿瘤啦还是什么东西，他甚至还可以闻得出来，像从你的尿液闻得出来之类的。这只猫它可以闻出死神的味道，为什么？我亲眼看到，为什么呢？就在我母亲的病房斜对面的病房，而且都是中间那个地方，中间的那个床位，它有三个嘛，健保病房有三到四个嘛，那它是三个的，所以它是固定中间那一个。然后呢，为什么说那个床垫呢？很可能就是因为床垫没有处理好，所以半个月之内走的三个，那不稀奇。这只猫因为它是在比较市郊嘛，所以猫就会在里面走来走去，一般市中心的猫是不会让你进来的。对啊，但它因为就是一只猫嘛，蛮可爱也不会闹，所以呢他们就让它在那边走来走去。它每次啊都会突然间走到斜对面这个病房的外面，坐在那个地方一坐，有点像那个招财猫那个姿势，就坐在那个地方坐着不动，几个小时内中间那个病房的病患一定会走，没有例外。我们所知道的半个月之内就做了三次同一个病，他就坐在这个地方坐着就不走了。那这个类似的行为在国外曾经有一个出过一本书《预知死亡记事的猫》，他更厉害，很有名，他非常有名啊，奥斯卡，对，奥斯卡。而且他更厉害的是他不是在门口坐，他直接进到病房，所以每次奥斯卡进来打开都给他微信，你不知道他会坐在什么地方，他一进来在你的这个床位上面坐着，你的孩啊就是你，没有例外。那我们亲眼看过了，在台湾这只猫啊，至少我们所知道的看过就三次。那问其他的护士说其实不止，其实每次只要他坐在这个地方，这个病房坐的里面，就一定几个小时后一定会999999就是急救了啊，就说人家过来了，要看要急救要干什么，就一定会走啊。那他们的解释是说啊，倒不是这只猫通灵啊，很可能是猫闻得到人要死之前会散发出一种很特殊的味道，说人在死之前不是灵魂走而已，其实会散发出一种死亡的味道，他们也闻得出来。哭哭哭！好，这个医生啊，上班很辛苦。那医院呢，也不太可能说专门弄个房间啊什么让医生休息。那所以有医生就想尽办法找个地方好好可以稍微眯一下什么，因为你们值班时间太长。那这个医院住院的医生睡到不该睡的地方，
居然被好兄弟给盯上了，吴医师，这什么意思？是怎么回事啊？大哥，这个就是要讲一个我自己经历的故事。你自己啊？对，这是我自己经历。你去坐到吴医师旁边。然后在医院的话，值班是会有值班室，是，但是值班室通常都很远。嗯，这个事情发生是我记得是礼拜六晚上。嗯，应该算礼拜天凌晨啦，大概两三点那个时候。啊，那个时候我是值班48小时，就是连续上两天班。是。然后啊，那个时候就是在癌症病房。嗯。癌症病房的病人的他的特性是进出非常快，是。然后有的病人进来，哎，做个化疗就回家出院。然后那一天值班就是忙到凌晨，那个时候我就想说实在太累了，因为第二天还要上一整天。然后我就想说啊，先偷懒一下，去眯一下，能够睡个一小时也好，当然至少喘口气吧。是。然后就那个时候想说，哎，那个病房，哎，这个有这我看到一间病房蛮干净的。因为刚整理过就很干净，我就说哎，我先进去睡一下。然后后来叩机就响了，那个时候还是叩机的年代 ，BB 扣 ，BB 扣响了会亮嘛，我就拿起来看，啊，那个号码又是护理站，应该是刚刚讲的病人来了。然后我的叩机是放在这边，因为放在枕头旁边才听得到，对，放太远会听不到。是。然后我看完下床要转头，我就看到有人在我床旁，我看到一个黑影。嗯，是人的影子，是应该是一个中，大概是个男性，我只看得出来他是男的，然后穿便服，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值班晚上，其实衣食服都没穿啊，都是穿便服，就是衣食服都忙到已经不知道脱哪去，嗯，然后我就看到他穿便服，但是脸看不清楚，因为房间没开灯，然后那个时候我那时候第一个想法是，因为我刚睡起来嘛，我那个时候刚睡起来，我说哦，学弟来找我要床。就是学弟也想休息，但是他没床可以睡，嗯，然后他就在那边等我，然后我就起来，我还跟他讲一句话，我说：“哎，这床给你了，我要去忙。”我就跟那个影子讲一句话，然后我到门口的时候，我开门，因为我开门就觉得不对，因为我们病房的门的门把跟值班室的门是不一样，嗯，病房门是压的，值班室门是转的，所以我开门出去的时候想：“哎，我睡病房。”你不是在值班室。对，我不在值班室。人不在值班室，那站在床头的会是谁呢？稍后告诉你。病房的门的门把跟值班室的门是不一样，嗯，病房门是压的，值班室门是转的，所以我开门出去的时候想，哎，我睡病房，你不是在值班室，对，我不在值班室，所以不是学弟来，嗯，啊，那个时候我后来又另外一个想法，我那时候想说啊，我睡到新病人的床，嗯，很丢脸，因为看到医生躺在床上的状况很丢脸，然后后来我那时候的想法就是这样，然后我就去护理站。你没想太多了。对，我那时候没想太多。后来我就去护理站，看，哎，新病人真的来了，啊，要去接病人，啊，要写病历，当然就看病历嘛，弄一弄，然后就问护士病人状况，啊，我就顺便问一下，比如说我刚刚睡那床，假设什么145床，我说，哎，那个145床的病人什么时候来的？因为我今天值班，病人来我应该都要知道。我说145床的病人什么时候来的？我不知道，哎，怎么没跟我讲这样子？护士跟我说，那床没人。是，那床没人，那床是空的。明天要接新病人，病人都排好了，所以今天晚上不会进病人。我就刚说没啊，我刚刚在那边有看到人啊，我以为病人来了，然后就说没有啊，那个床我们今天下午才整过，整过床的意思就是病人出院。嗯，出院就两种，一个是往生健康的出院，一个是往生的出院。是，那我说他那个病人是哪一种？他说那个是往生的出院。大概下午他们才整过，然后我说怎么可能？哎，走，我们去看一下。我那个时候没有叫护士自己看，我跟他一起去看。然后我就去看，我们看，没人，就是没人，里面就空的，就整间病房都是空的，只有我睡，然后里面实在什么都看不到。然后后来我还想再进一步查证一下，我还跑去调病房录影带。嗯，但那个病房走廊会有监视器。我就看那个时段，那个病房我进去之后就没有人进去。哎呦！
那一直看到就我进去我出来没有了。不过说真的，因为医生哦，一般来讲像这一类的事情都不会为难你们，因为你们是在帮助人家，然后他们也会知道说你们都是医生。但是我们现在就知道，医生除了值班很长，然后很辛苦之外，还要遇到这种事情，还要把它当作不是很重要的事情，这是非常伟大的。不过我好奇是那个病房，那个病后来有没有发生什么事情？可是那个人还在那里啊？我觉得他可能是迷路了，他迷路，他可能忘了，就是他想要回病房睡觉，或者是还不知道，因为下午才走。他下午才走，他可能忘了，他还不晓得他已经不知道他已经在太平间，他可能又走回去病房。哎，我在想可能是，怎么有医师睡这里？好吧，那我走了。这个后来有超度干嘛？已经把他对，后来就走。所以以后我们看到这些医护人员呢，真的要衷心的为他们加油，因为他们真的太辛苦了。今天谢谢大家。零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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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零